风云骤变，重重叠叠的帷幕后，是谁推波助澜？粉黛婀娜，牵系家国天下，是谁花言失色？红墙金瓦，计谋算尽，是谁仰天长叹？这里是皇家禁院，国宝档案再续传奇。公元1821年，北京圆明园启春园里啊，一群工匠呢正忙得不亦乐乎。这座园子呢是刚登基不久的道光皇帝啊，为了表示对恭慈皇太后的孝心，特意命人为皇太后修缮的住所。然而，恭慈皇太后并不是道光皇帝的亲生母亲，为什么道光皇帝对她如此孝顺呢？这还得从道光皇帝登基前说起。道光皇帝原名绵宁，是清朝嘉庆皇帝的二皇子。他的母亲喜塔腊氏本是嘉庆皇帝的皇后，可惜他还没有等到绵宁长大成人，就过早地离开人世了。虽然喜塔腊氏的去世让嘉庆皇帝感到非常悲痛，但后宫不可一日无主，嘉庆皇帝就立钮祜禄氏为皇后，并将绵宁交给她抚养。当上了皇后的钮祜禄氏对绵宁很好，虽然她已经有两个儿子皇三子绵凯和皇四子绵欣，但她还是把绵宁视如亲生儿子一般照顾。1820年，嘉庆皇帝猝死于承德避暑山庄，绵宁当时也在这里。嘉庆皇帝死后，谁来继承皇位，成为大家最关注的问题。大臣们立即开始寻找皇帝随身携带的立储秘旨。清代的秘密立储制度始于雍正时期，皇帝把写有皇位继承人名字的密旨抄写一式两份，一份放在自己随身携带的匣子里，另一份放在紫禁城乾清宫正大光明匾的后面。要确立皇位继承人，需将两份密旨对上。据记载，嘉庆皇帝在位期间，乾清宫毁于火灾，原有匾联化为灰烬，因此乾清宫里的爵匣可能不在的，而嘉庆皇帝随身携带的密旨就成为确定皇位继承人的唯一证据。虽然嘉庆皇帝想立绵宁为储君早已是公开的秘密，但由于众人一时找不到嘉庆皇帝随身携带的立储密旨，大臣们也不敢贸然拥立绵宁即位。这件事传到紫禁城后宫里，嘉庆皇帝的皇后钮祜禄氏当机立断，她下了一道懿旨，让二皇子绵宁即位，派人500里加急把懿旨送到承德避暑山庄。说来也巧，在接到懿旨后没多久，有人从一个曾侍奉过嘉庆皇帝的小太监那里发现了一个小金盒，众人赶紧打开盒子一看，里面竟然是嘉庆皇帝的立储密旨。嘉庆皇帝选定的接班人果然是绵宁。皇后钮祜禄氏呢，深知两个儿子呢，无论文韬武练呢，都不及绵宁。那么新君人选未定呢，将影响这个王朝的安定。所以这个钮祜禄氏呢，毅然决然决定让绵宁继承皇位。绵宁继位后改名为民宁，年号为道光。钮祜禄氏被尊为恭慈皇太后。为了报答恭慈皇太后的恩情，道光皇帝命人改建圆明园启春园，让皇太后居住。1823年农历正月12，启春园里张灯结彩，热闹非凡。
宫女、太监们都在忙碌着。在道光皇帝的陪同下，恭慈皇太后住进了修缮一新的启春园，她对道光皇帝的用心颇为满意。正月十五元宵节这天，道光皇帝带领着众妃嫔一起陪恭慈皇太后在启春园后湖南岸的展狮音律看戏。鼓乐声响起，伶人们在戏台上演出大戏《星云景庆》，以庆祝元宵佳节。这场戏是道光皇帝特意为恭慈皇太后安排的，皇太后很喜欢这出戏。启春园中有一个地方叫寒晖楼，楼前设有月台。嘉庆皇帝在世时，这里是骑射的场所。道光皇帝重视武备，他命人在寒晖楼前又增辟了一处骑射场地，并经常陪恭慈皇太后来这里观看侍卫骑射。在寒晖楼西南的小岛上，建有五间坐北朝南的场厅，名为昭凉榭。道光皇帝为了给恭慈皇太后的日常生活增添乐趣，把这里改为观赏荷花的地方。每逢夏天，圆明园里的荷花盛开，道光皇帝就来此陪恭慈皇太后欣赏荷花，消暑纳凉。为了报答恭慈皇太后的养育之恩，道光皇帝不仅将皇太后的儿子绵凯从郡王晋升为亲王，还决定将圆明园里的一部分园子赏赐给皇太后的儿子，这样便于皇太后和他的儿子们时常相见。此时的圆明园分为五个部分，分别是圆明园、启春园、长春园、惜春园、春熙园，合称圆明五园。道光皇帝经过考虑，觉得惜春园从位置和面积上来说最适合赏赐给皇帝，于是惜春园被一分为二，东部赏赐给绵凯，这里还叫惜春园，以后更名为清华园。西部则赏赐给了皇太后的另一个儿子绵心，取名为晋春园。这样西春园就改变了原来皇帝御园的性质。道光皇帝执政时期，第一次鸦片战争爆发，英军进攻浙江舟山的定海城，不久定海失守。恭慈皇太后呢，一直恪守祖训，不干预朝政。当她得知此事后呢，却对道光皇帝发出了惊人之语。定海失守的消息传到恭慈皇太后那里，当道光皇帝向恭慈皇太后请安时，皇太后问起定海一事。道光皇帝为了不让皇太后担心，他故作镇定地说，那只是一个边远小岛。没想到平日里端庄温和的恭慈皇太后竟厉声斥责道，祖宗创下的基业，每一寸土地都来之不易，怎么能轻易就放弃。听了皇太后的话，道光皇帝顿时感到万分惭愧，他跪在地上向皇太后保证，自己再也不会说出那样的话了。从此道光皇帝对恭慈皇太后更加尊敬，他每日都来向皇太后问安。虽然道光皇帝自己崇尚节俭，皇后妃嫔也与皇帝一起过紧日子，然而道光皇帝还是命人把最好的东西送到皇太后那里。恭慈皇太后平时并不过多参与后宫的事务，
可是由于他在后宫中的重要地位，有些大事还得通报他。每当妃嫔要晋升时，道光皇帝都会向他请示，以示尊重。因为恭慈皇太后喜欢居住在圆明园里，所以道光皇帝每次新建或翻修园子之后，都会先请恭慈皇太后去看看，听取她的意见。道光皇帝和恭慈皇太后之间的母子之情，情真意切。1850年农历12月11日，恭慈皇太后在北京紫禁城寿康宫去世，终年74岁。恭慈皇太后的去世让道光皇帝十分悲痛，他一连几天吃不下饭。皇太后去世10天后，道光皇帝决定将她的灵柩停放在圆明园。移灵那天，一身孝服的道光皇帝抱病步送灵柩出了紫禁城，然后骑马赶往圆明园，在园门外跪迎灵柩。皇太后子宫被安置在圆明园启春园迎辉殿，道光皇帝又命人在慎德堂内铺上白毡草褥，在里面守孝。道光皇帝白天操持丧事，晚上在灵堂旁边席地而寝。此时正是寒冬季节，灵堂里十分寒冷，年近70的道光皇帝无论旁人如何劝慰，也不离开灵堂。见到道光皇帝如此悲痛又不顾身体，王公大臣、皇子、妃嫔们纷纷哀求皇帝保重龙体。让众人没想到的是，道光皇帝竟然说，皇太后灵柩送往西陵那天，我要亲自前去。这话一出，可把在场的王公大臣们吓坏了，他们担心皇帝的安危，便又纷纷劝皇帝要节哀。经过大臣们的一再劝谏，道光皇帝终于答应了大臣们的请求，放弃亲自将皇太后灵柩送到清溪陵的打算。道光皇帝的身体本来就不好，由于过度悲伤染上了肺病，病情迅速恶化。1850年农历正月14日，清晨的圆明园还笼罩在黑暗之中，但慎德堂里却是灯火通明。皇室宗亲以及大臣们急匆匆地来到慎德堂，所有人的表情都异常沉重。这天中午，道光皇帝病逝于圆明园的慎德堂，终年69岁。此时距恭慈皇太后去世仅1个多月。一代帝王为何穿着打补丁的裤子上朝？他在圆明园里设宴款待凯旋的将士，可将士们在宴桌前为什么一脸无奈？崇尚节俭的他又做出了哪些让人意想不到的事？国宝档案为您讲述北京圆明园里的节俭皇帝。